居民区啊，这还好路边没有行人，要不然就被你害惨了。看前方那辆小车，你都还没靠过那车呢，就要向后变道，你这是什么操作？你这是想变车吗？你看这在那车视野盲区晃得你圆不圆？前方左转车道没有车辆，远远有一辆小车开过来，小心一点，到来早来也要看看有没车辆，一点都没后车反应时间。你看这方向盘，你看前方这个车辆，你不帮忙我慢车之后就行了，你看看。
插进来一辆车，你这赶时间的竟然这么早，好吧。